大家好，我是月，欢迎来到街拍周记。这次的拍摄地点是我母校旁边的植物园，可以看到我旁边有一位身高直接高出镜头的人，他是今天的拍摄伙伴 Alan。 Alan 他是我的高中同学，主要是以拍摄底片为主，有兴趣的话可以到他的 IG 去看看，非常的厉害。那事不宜迟，我们就开始街拍吧。因为当天的光线不是说很好，再加上植物园实在是一个绿到不舒服的地方，所以我决定在修图的时候把照片调成黑白，比较容易呈现主体。最近也特别喜欢在暗部稍微加一些蓝色，我发现这样的黑白相片对我来说比较顺眼。走一走就遇到鸭子，没什么好说的，长这么可爱就是欠拍。我在街拍的时候真的蛮喜欢拍老人家的，大部分的人对镜头都很有敌意，但是老人家不太一样，他们通常都活在自己的世界，不会管你到底有没有在拍他。但是出于礼貌，我都还是会保持距离拍摄。或是像旁边这位原地站着发呆，不知道在练什么功的阿伯。老人家就是有一种神奇的魔力。大家可能会发现这次的照片品质偏低落，其实是因为我们都在聊天，一两年不见实在有太多可以叙旧。但是这样边聊边拍也很 chill， 拍照本来就不应该有太多压力，对吧？后来发现一个几乎是躲在树丛里的阿姨，真的就是这种稍微奇怪一点的景象就会抓住我的眼睛，所以我走路时其实蛮不专心的，平常就算没带相机，走在路上也是会这样被分心。啊，看到这个折返了吗？其实这张照片原本没有要拍，因为怕拍了会被发现，但是想一想还是觉得不能放弃这个构图，所以就硬着头皮赶快拍摄，结果还算蛮满意的。后来我们把植物园绕完一圈，到附近的街上逛逛，结果太阳他妈的这时候才出来，所以运气真的也很重要。那我们赶紧趁太阳下山前拍了几张。好，那这次的影片就到这边。大家如果喜欢的话，可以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小铃铛一下。因为这是我第一次录音，其实也不太知道要讲什么才对。想顺便问一下大家，比较想听一些街拍的心得、拍照技巧，还是修图之类的？那可以帮我写在留言区。那就这样，下次再见。